嗨，大家好，我是探评术，今天是2025年12月25号。这一期啊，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金老师啊。今天这个胡适啊，走势还是很不错的啊。早盘啊是震荡，午盘后啊，就是午后啊，这个下午就是一路攀升呢。截至收盘，沪指涨了 0.47%， 离这个4000点啊很近了，触手可及啊。深成指呢涨了 0.33%， 创业板指数涨了 0.30%。关键的是啊，这个沪指实现了7连阳，也就是连涨7天。乍一看啊，就是个慢牛走势啊，每天涨的也不多，而且成交量啊也逼近了2万亿，这个一共是 1.94 万亿啊，比昨天啊多了500亿。另外一个呢，就是3773家上涨，1473家下跌，也就是跌多涨少啊，这个涨跌比超过了2比1。所以从这些看来啊，对这个金融消费者来说啊，应该是个好日子啊。7连阳。从板块来看啊，什么航天持续走强，什么造纸、外骨骼机器人、国防军工涨幅居前。也就是说啊，想赚钱不太容易，因为前2天这个强势板块，比如说海南板块啊、有色啊、贵金属啊都在回调之中。这个海外机构啊继续唱多中国股市。这个贝壳财经啊报道说，外资集体唱多2026年中国股市，把握中国机遇成外资共识。这个瑞银甚至说啊，如果中美形势紧张引发市场回跌，将是逢低建仓的时机。你看看啊，瑞银说啊，如果未来啊中美之间形势紧张，那么股市肯定要往下一挫啊，股市往下一挫，那个时候啊，恰恰是逢低建仓的绝佳时机。给人感觉好像瑞银还没建仓是吗？还等着回调再建仓，也很有意思啊。这个瑞银的理由是什么呢？他说，国内流动性增强，企业盈利强劲和散户资金入市为股市带来动力。但是尽管目前政府的刺激措施有限，但即将到来的15.5可能加大对制造业和技术的支持。从估值来看，当前 A 股估值高于历史平均水平，但远低于之前的峰值。总之啊，唱多的机构非常多啊，到目前为止啊，还没有看到无论是国内还是国外啊唱空的机构啊，现在是一片唱多。我们看一看这个监管方面的举动。第一财经日报报道啊，说持续问责看门人，这看门人指的就是券商啊，或者叫审计机构，也就是会计师事务所。第一财经日报报道说，持续问责看门人，年内监管开出50多张投行罚单，涉及近70名保代。进入年末，监管持续开出投行罚单，近期因 IPO 和资产重组项目4家券商的8名保代被采取监管措施。根据沪深交易所网站，近期银河证券、国金证券等保代被约见谈话或监管警示，涉及飞潮新材科创板 IPO、元丰电控、创业板 IPO 等项目违规。值得一提的是，上述企业均为 IPO 撤单企业。随着带病闯关行为曝光，监管议案多罚，公司及相关中介方一同受罚。你说还准备带病闯关，你说有多少公司带病闯关成功的，对吧？这个只不过是2家倒霉蛋，心理素质不过关，或者是他背后的后台啊垮了，在斗争中啊倒台了，要么就是后台不够硬，对吧？如果后台够硬，你就可以叫什么一路绿灯嘛，对吧？叫特事特办嘛，叫弯道超车嘛，对吧？你不就符合那个什么国家什么产业政策嘛？上述案例成为2025年投行严监管的缩影。第一财经根据证监会、沪深交易所网站统计，年初至今，上述监管机构合计开出55张投行类罚单，深交所数量最多，达到了31张。这些罚单开给了约20家券商，波及近70名保代。这些主体被采取书面警示、约见谈话、暂停业务资格等监管措施。哪些投行频频吃罚单？年内海通证券共计8名保代被罚，涉及梦创、双阳、沪市主板 IPO、中润光能创业板 IPO 等多个项目。国泰海通收到首张投行罚单，也与海通证券过往 IPO 项目违规有关。本来指望他们做看门人，他们做辅导员，把那个上市公司啊好好的看一看，对吧？能不能到沪市来，符合不符合沪市的要求？结果这些辅导员呢，
这些看门人不仅不去履行职责，反而恐怕跟他们沆瀣一气，弄虚作假，作弊。2025年，监管持续紧盯 IPO 易撤了之的情况。与此同时，现场检查持续发威。有券商投行人士告诉记者，现场检查倒逼券商在前期筛查项目时就更为谨慎，因为一旦被抽中现场检查并被查出问题，中介要同步担责，这是好事啊，对吧？现在开出50多张罚单，但问题是为什么就不能杜绝呢？你看看罚单这么多，现在是一递交 IPO 材料你就要担责，不管你有没有这个递交成功，也就是 IPO 闯关有没有成功，你只要递交了材料有假，你就要倒霉，看上去很严。那为什么叫屡禁不止，或者叫屡罚不止？问题就在这个惩罚力度太轻，对吧？你看这，你说都是怎么惩罚？警示，书面警示，就警告一下，这叫惩罚。约见谈话，把你叫来。最重的啊是暂停业务，就是暂停半年、6个月。就这个保代啊，这个人你这6个月你不能接业务了。你说这不就是罚酒3杯吗？这不就是纵容吗？这就是为什么啊？你看。表面上看越来越严，越罚越多，但实际上叫禁而不止，禁而不绝，对吧？如果真的是发现一起，你这个人这一辈子就不要在资本市场吃饭了，对吧？如果发现一起，你这个企业你就罚的倾家荡产。你看看还有人敢这么闯吗？敢这么什么虚假材料，对吧？什么欺诈上市啊，财务造假，罚酒3杯啊，就相当于是纵容。这就是我们当下的现状，就是你看这个，对吧？新一任村长上台快2年了吧，上来越来越严监管，但是这些丑恶现象少了吗？并没有减少。今天咱们介绍一个奇葩公司啊，这个公司大家应该知道，就是叫巴奴火锅。这家公司火呢，是因为他老板呢说啊，你月薪5000，你就别吃火锅了，你就吃点麻辣烫算了。你说一个火锅还是高端的，月薪5000都吃不起，对吧？但消费者吐槽是吧？你巴奴火锅有点贵，结果老板来这么一句。凤凰网财经啊，他看到那篇文章叫月薪5000别吃的巴奴再闯港股，一边欠缴员工社保，一边大额分红，不幸中的万幸啊，他是去霍港股去了。咱们也说过啊，像这些什么中餐馆在 A 股它是没办法上市，如果 A 股那个接纳这些中餐馆啊，尤其民营的，那你这财务他想不造假都不行，你根本没有办法监控。实际上 A 股曾经有过几家这个餐饮企业，就中餐馆，但都基本上啊都已经退市的退市，改行的改行，现在还剩几个吧，1-2个，那都是历史原因形成的。比如说这个全聚德还是什么，反正就是那都是历史原因形成的啊，就是在沪市上市的。现在的餐饮企业都是到港股或者是新加坡上市啊，这个沪市确实庙小啊，容不下这些大菩萨。这个凤凰网财经说啊，他说近日巴奴更新招股书，这个一直以品质为标签的火锅品牌，以毛肚加菌汤为特色，过去曾价格昂贵、产品问题、创始人言论而陷入争议。在今年首次递交招股书后，巴奴就曾收到证监会9连问啊，就是你到香港上市那也归证监会管，你跑到美国上市也归证监会管。现在你不管在哪儿挂牌，你都要归证监会管，只要你公司在国内啊，运营主体在国内。所以这个巴奴啊，他已经收到证监会的9连问。9连问什么意思啊？你这问题太多了，要整改，直指公司突击分红以及用工合规等问题。这一次更新的招股书显示，巴奴2025年前9个月的财务数据有了明显好转。首先大家也知道啊，今年这个餐饮是越来越难，火锅店一批一批的倒，巴奴居然啊，他的这个财务数据啊还显得很好。这个巴奴2024年经调整净利润从上一次招股书中 1.96 亿缩水到 1.68 亿，减少 0.28 亿，而其2025年前9个月的收入利润则大幅提升，经营利润率也从2024年的 7.3% 大幅飙升至 11.3%。 一个直观的变化是2025年前9个月巴奴的收入比2024年全年少了近3亿元，但经调整净利润反而高出6700万元。那这是什么财技啊？到底怎么实现的呢？说巴奴的成本战与分红战背后，一边欠缴社保，一边大额分红。你看看员工的社保他还欠着呢。2022
年到2024年，巴努门店经营利润率从 15.2% 一路上涨到 21.5%， 到2025年前几个月再上升到 24.3%。的自己说啊，为什么你的利润率这么好呢？毛利这么高啊？他说啊，是通过标准化和精细化运营，好像给投资者一个信心啊。你看我们只要精细化运营，这利润率越来越高，简直是大有前途。但是啊，从成本结构来看，所谓的精细化运营啊，巴努的原材料和员工成本这两块最大的成本，本来这个占一个火锅店60%啊，就是它的成本呢60%，结果啊均在被压缩，也就是一个火锅店它这个毛利率越来越高，是靠压缩员工成本和原材料成本实现的。那你不就是以次充好吗？对吧？员工成本那不就是，那你要么就是工资低，对吧？要么就是加班，要么就是对吧？牛马工作时间越来越长。首先是原材料及耗材占比明显缩小，对吧？2022年到2024年，原材料及耗材占收入的比例为 33.8%、33.2%、32.1%，到2025年前几个月再下降至 30%。而员工成本方面，巴努的节省方式是继续使用更多的兼职。巴努门店数量从2023年的111家上涨到2024年的144家，再上涨到2025年的162家，门店数量增长 46%。与此同时，正式员工从1604上涨到1735人，再涨到1974人，员工增长 23%。但兼职员工人数从1111人上涨到2664人，再上涨到3308人，兼职数增长198%，也就是兼职的涨了2倍，但是正式员工只增长了 20%。在正式员工少、兼职员工占绝大多数的背景下，巴努还出现了欠缴员工社保及公积金的现象。2022年、2023年、2024年以及2025年前9个月，其欠缴的金额分别为160万、120万及70万和50万。你看看啊，还好啊，这样的企业他跑香港上市去了，一个连员工社保都交不了的，他跑到 A 股上市，你说他祸害多少人？这个巴努火锅啊，把欠缴员工社保原因呢，还一脚踢给了员工。招股书中，巴努表示，为员工队伍规模较大且流动率较高，这就是说客观困难，很多社保没交部分员工因会减少实得工资而不愿意缴纳个人需承担的部分，把原因都归结为员工方面。2025年8月，证监局曾询问巴努公司非全职人员社保公积金缴纳情况以及劳动用工合法合规的结论性意见，也就是让你自查，你说一说你们对吧？这个员工社保问题以及你们用工是不是合法的？结果啊，他答不上来。更引发外界审视的是，在一边通过非全职用工控制成本，一边存在社保欠缴的情况下，巴努却于上市前进行了大手笔分红。2025年1月，公司派发股息7000万元，持股 75% 的创始人杜忠斌家族分得5800万元。就你这样的企业这么赚钱，你就别上市了呗，对吧？你自己闷头赚钱不就完了吗？赚完钱自己分吧，何苦还去这个让金融消费者给你集资呢？这一举动也曾被证监局问询，结合公司负债等情况，说明实施分红的合理性，分红情况下本次上市融资的必要性。就是说你这么有钱，你的分红你还要募集资金干什么？这个第一财经报道非常多啊，咱就不介绍了，只是介绍这个就这样，这是中餐馆啊，就这不是巴努火锅啊一家问题，中餐馆甚至很多中国企业都是这样，你不知道他在玩什么财技，他是为了迎合这个上市的一些规则，一会儿分红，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上市之前突击分红，那你上市的意义在哪里啊？纯粹是有大爱，对吧？就想带金融消费者一起赚钱。我为什么说这个现象呢？这样的企业如果在胡适上市啊，一旦让他进来了，胡适里面都是大宝贝，实际上都是赌徒，他们心智不成熟，他们反而也跟他追捧。这样的企业讲个故事，对吧？比如他发行价11块，他一上市一定会炒到30多块，对吧？你一中签啊，你就能翻1倍，然后在11块发行的涨到30多块，然后那一天啊，很多这个中小机构就套现跑了，赚得盆满钵满，还有很多这个金融消费者大宝贝他会去抢，股价还得推高，后面就开始叫八仙过海各显神通，也就是看这家公司他到底讲什么故事，到底还能耍几年，耍得好，后面他故事不断，对吧？他不做火锅了，他开始搞算力，搞芯片，对吧？或者搞商业航天，反正后面还有的炒。
比如操作不慎，漏了原形，可能叫退市，很快就结束了，一地鸡毛啊，套了大量的金融消费者。这是在沪市啊，一定是这么个结局。但是你在港股就不一定了，因为港股没有那么多大宝贝，没有那么多金融消费者，港股的机构更多。就你这个巴奴火锅这个情况，你在港股你不一定卖得掉，就你去啊，这个港股虽然我没有研究过啊，但是我大概知道一些。咱们沪市啊，对吧？你那个新股上市啊，它都是这个券商什么一堆的，它都配售了，你知道吧？也就是说，它能拿出来给散户的非常少，所以你就打新，对吧？什么中签，你只要中1000，你就能赚几十万啊，或者几万，或者对吧？赚100%，中1000啊。但是这2年稍微差点，过去那就是中签之后呢，简直就是中奖了一样啊，中彩票。为什么呢？因为它发行的股份里面给散户的配的非常少，造成稀缺。这样目的就是为了把价格发行之后价格要拉上去，拉上去之后，这些机构好往出抛货，基本上就这么个路数，割韭菜。但是呢，在港股你就这么玩就不行，港股也是一样的啊，你一上市，然后是有那些券商包销啊，就把你那个股票先去路演，看看能卖多少，卖多少钱，先定价，完了之后包销，看能卖的多少，估计是市场上反应啊，二级市场看能不能接受。这些承销商呢，他也会在算，你这玩意儿啊不行，你卖11块卖不掉，到时候我还得给你赔钱，所以这个承销商他就不愿意，他这里面有个博弈。所以说在港股上市啊，很多股票当天就破发，这个大家可以去查这个新闻，这几天很多咱们内地的股票啊跑到港股上市都是当天就破发，咱们这怎么可能还破发呢？咱们这涨好几倍，这就是2个市场导致的。你想你破发什么意思啊？破发就是你的股票根本就卖不掉，没人来买，对吧？你自己玩吧，就这么个态度。所以在港股上市跟 A 股上市完全不一样。A 股上市你只要一拿到那个批文，你就财富自由了，对吧？你就割韭菜吧。港股上市那为什么好多人不愿意去港股上市？为什么港股的上市公司它死乞白赖的它要回 A 股呢？你比如说恒大，对吧？你比如万达，都是在港股好好的，它也要回 A 股呢。你比如说这个360，它在美股混不下去，它要回 A 股呢，因为 A 股是个奇葩市场，就是里面养的都是赌徒，你卖多高都能卖得掉。但是你要在港股呢，对不起，必须是合理定价，人家还要算，就你这玩意儿值不值这个钱，对吧？你他妈员工吃饱都没交，你上市之前你分红，你想干啥？这公司不可靠，对吧？不买，所以很多因为在沪市它上不了市，没办法跑到港股上市。港股比较松啊，对吧？你只要达到那些条件，你就可以上，因为它是个自由市场，你只要有人愿意上当，你卖给他，你看人家买不买，有点类似于美股，对吧？你看美股那个贾老板什么法拉利未来说上市就上市，没关系，只要你卖得掉，对吧？只要人家认你，反正不能造假，你得如实披露，你要造假你就倾家荡产，就这么个路子。只要你不造假，就是公开、诚信、透明，你看人家愿不愿意买。好了，所以说在港股上市啊，很多公司啊，它不仅不赚钱还赔钱，为什么呢？他请那些券商要花钱，请会计师要花钱，上市要交各种税，乱七八糟的啊！你在那儿还搞办公室，简直你在香港上市不仅不能募集来钱，反而每年还要帮你搭钱，苦不堪言啊！所以说在香港上市不代表你很牛，在 A 股上市才代表你牛。你能在 A 股上市，那你就发了，就这意思啊！你在港股上市说明不了什么问题，说不定你还负债，苦哈哈的，因为你的股票卖不掉，没人要，最后沦为仙股，就是几分钱一股叫仙股啊！香港有很多仙股啊，没有什么成交，对吧？就死在那儿，每天也没有成交量，就是得不到消费者认可，人家不买。所以香港它就出现一个什么市场呢？就是有人跟上市公司跟券商合谋，忽悠人去打新。你说咱们沪市根本就不用忽悠你打新，对吧？都是按市值配售，对吧？你手上有多少股票，你才能有什么资格去打新？这就是一种配额配售，因为你一旦中了，你就发财了，对吧？你就赚钱了。但是香港不一样的，香港你一旦中了，你可能赔钱，因为它有可能跌破发行价。所以说啊，在香港上市，你要面临一关，就是你得找到人去接盘。这就是我要讲的第二个故事啊，就是最近在香港闹得沸沸扬扬的，就是割韭菜。什么意思呢？他讲的是啊，当然这个事情恐怕有演绎的成分在啊，或者就是说，因为它不是正规媒体报道的，它是在这个金融圈里传啊，有这么一个事。就有一个大 V 啊，他的公众号叫邓林社，这个人他估计是在医药圈里面混的，对医药这块呢相对来说比较熟，所以他就老发跟这个医药上市公司有关的这些这个分析啊，对吧？这些文章啊，或者他的看法，所以他在这个医药圈里面还比较有名。在医药牛市的时候呢，他也说对过几次。然后他的公众号啊，经常也出一些爆款文章，就是阅读量比较高。然后现在不是流行什么那很多财经大 V 的吧，他就开始什么意思啊？叫收费，他
既然这么厉害，他收费之后，然后就带你去玩的吧，这什么知识星球啊，或者上私域啊，你一年，比如说300块，好，他带你玩，他告诉你信息，对吧？你这个股票要涨，那个股票要涨，实际上这个也没关系啊。你在这个知识星球或者在一些什么平台上分享知识，收费其实没什么，但是他这个是收费是假，前面收费还是小 case， 小菜一碟，后面大镰刀在后面。什么叫大镰刀在后面呢？有一天呢，这个大 V 就告诉他的粉丝，他的散户，有一只新股叫汉斯埃泰，说这个股票厉害，要暴涨，对吧？他一顿分析，然后建议他的粉丝去指定的券商开户。香港的这个新股发行都是券商包销啊，对吧？他为什么让你指定券商开户呢？你只能到那包销那个券商的开户，然后呢还制造这种叫饥饿营销，说这个额度非常稀缺啊，这你是通过我，对吧？你把我的代码，或者他有个一般的介绍不有个码吗？4位数或者几位数一个码，你渠道号，对吧？你认购的时候你得把我的渠道号加上，这样的话你优先拿到配额。然后说这个股票发行40亿港币的新股，然后在目前这个市场这个背景下就当前的气氛下，这只股票翻倍那是很轻松的。总之是告诉他的粉丝，跟着我混没问题，大家一起打这个新股，然后你报我的渠道号，那你能最大可能能中上，优先给你，这额度非常有限呢。总之带兄弟们一起吃肉。好，他的粉丝好多，因为他前面铺垫了好多他觉得这人很厉害的吧，炒股都是对，每次都能说中。好，很多人就买了，结果这个股票上市以后跌破发行价，全部被套，一个也走不了。上市的第一天，12月23号这一天，就是前天首个交易日就跌了50%，这不叫套牢，这叫重度套牢，你根本跑不了，一天就给你跌50%。这很多人打新股打中了，比如说10万股，很开心，知道吧？准备第二天能翻倍，或者至少涨个30%跑也可以结果直接跌50%，所以这些散户就不干了就追这个大 V， 我看这太狠了，咋回事是不是没沟通好？这上市公司是不是出什么问题了？是不是市值管理这块后续没跟上呢？对吧？故事没讲好，那这大 V 怎么办呢？大 V 就原则上罪不计，老板口头承诺会兜底，所以暂时先不用换，也就告诉大家你不要慌，现在才跌一半未来老板要兜底，这上市公司老板兜底，稳住，协议已准备好，这个都是割韭菜的吧？人家去上市是卖股票的，还给你兜什么底对吧？这就是我刚才说的港股和沪市的区别港股最大的问题是股票卖不掉去找这些大 V， 这些大 V 对吧？你帮着卖掉到时候大 V 有提成，对吧？你卖掉1000万，给你50万、100万，由券商付给他，券商就是帮他包销股票的，帮他去卖股票，卖给这些金融消费者。你看看这散户疯了，对吧？跟着后面要个说法。那但是这个大 V 还一再在欺骗说再等2年半持股，对吧？要做长线投资，要做什么？这个耐心资本，再持有半年一定会翻倍。据我看这样的大 V， 他虽然是在港股那儿，实际上他割的还是内地韭菜。真正的对吧，在港股那儿交易的那些散户人家是不会上这个当的，因为他们早就知道了，这一套早就玩烂了，那都是上个世纪玩的。你想割香港的韭菜，你想因为香港那个交易的人全球都有，对吧？各地方人都有，你想割他们很难的人家更多是机构，只有这个内地的这个散户他还是按照沪市这个操作思路去操作港股，以为一中签，对吧？一买到新股你就发了，哪知道买到新股就是炸弹，天上不会掉馅饼，对吧？记住了，连这个鸡蛋都不能乱领。今天我看这个1818黄金眼呢，他也有一个报道说，有个叫张大姐在路边免费领娃娃，就是像那个小玩具结果花掉1个月工资。大家看视频回家吃了晚饭，然后就在这里骑电瓶车到超市上班，就碰到这里一伙人在这里大声的叫，然后就扔了纸又扔伞，扔了伞扔了那个娃娃。我领一个那个会唱歌的，我想留着我孙子玩，我还在这里送。他说这是免费的，不要钱的。张大姐所说的位置在杭州萧山区同华路一家火锅店门前，这片空地的斜对面就是她工作的超市。这会儿空荡荡的，她是14号那天领的娃娃。当时摊位上有4、5个工作人员宣传搞活动，边上围观的有20、30号人。工作人员身后有几个大箱子，里面装有伞、娃娃和各种电子产品。他就拿20块钱，叫人家拿20块钱，说这些东西都归你。那时候我没有零钱，我就一个手机。然后到了最后，他说谁少2980，少了也返给你们，东西也免费送。就这样，我稀里糊涂
钱就少去了，我也不要他的东西，当场我就说你钱要还给我的啊，东西我不要的啊。你东西不要，为什么要付这个钱呀？我就是想要他一个非常高的那个拿着我身子玩嘛，然后我就老子这样一糊涂，钱就少得他去了。那笔钱叫什么钱？这笔钱就是说转的他去了，他要还给我们的这个钱。张女士扫码付了2980元，收款方是一个 A 老友与9的个人号。她说付了钱后拿到一把伞、一个毛绒玩偶、一台 AI 教育机器人和一台 AI 智能平板电脑。她还在和一个工作人员谈退款。摊位上其他人就开始收拾东西，准备离开了。那个小伙子说你要退钱有流程的，要从公司里面转下来，他就这样说的。那我就打车走了，我就拿手机拍着了他的牌子，我赶快打个电话给我老公说，我说你赶快来了，我被别人骗了2980块钱了。然后我老公就骑着车子就到这里，我们一起到派出所去了。派出所人说这是经济纠纷要调解调了一个晚上，第二天早上人都跑掉了，就从厕所的窗户后面跑掉的。张大姐说，调解的时候他们拍下了对方提供的营业执照，名称是深圳市金次方科技有限公司。根据张大姐拍下的那辆浙 D 牌照，警方查到了一个电话号码，她丈夫联系上后还加了对方的微信号，这2天一直在微信上催促退款。对方回复还在处理中，肯定是加急的。他是说3到7天，他是说特事特办，第1天就会退的了。问题是扔了这么多天，他都不退给我们。今天是第4天嘛，如果是算星期天都5天。这2980对我来说很难的，我1个月的工资才3000块钱，我希望他把钱还给我。东西还给他，我不要他的东西。现场拨打那名工作人员的手机和微信电话都没人接听，发信息也没有回复。记者联系了场地后方的火锅店老板娘，她说这些人摆摊前跟他们接触过，要做活动，所以我就让他摆了。那你有收那个场地费吗？他是用我家店，他给我100块钱电费。你知道他们是从哪里过来的吗？我不知道。老板娘说这个摊位摆了1个多小时就离开了，没有留下联系方式，她也不清楚对方是什么来头，要是知道出了这样的事情，就不让对方在门口摆摊了。公开平台显示，深圳市金次方科技有限公司属于电子批发行业，处于存续状态。记者拨打了平台上留下的联系方式，同样无人接听。记者也发去了核实短信，手头有了这些信息在，张女士考虑等等看，再做下一步打算。1818黄金叶记者报道。这个大姐真的是糊涂啊！现在骗子也高明，对吧？过去是发鸡蛋，现在发什么呢？发人工智能 AI 机器人，对吧？小玩具看着挺好，对吧？实际上那都是垃圾啊！但是他弄得还挺好，然后对吧？也当个小玩具。这个张大姐一看，哎，这不要钱，我领个回家给孙子。结果稀里糊涂的啊，3000块钱没了。这玩意儿你告状还告不赢，打官司的很难赢。天上对吧？不会掉馅饼，没有什么免费的午餐。所以那些跟着什么大 V 后面炒股的，对吧？就像这个领免费娃娃的这个张大姐一样，不要贪小便宜。你一贪小便宜，实际上你就是在这个已经游走在上当的边缘。大 V 真的啊，板上钉钉能赚钱，那他不自己不贷款，自己不把房子押出去，对吧？加杠杆，自己去认购个几亿股，对不对？所以说啊，人容易上当受骗，主要是因为贪婪，还有一个恐惧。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